镜子跟我在一起12年，4000多个夜晚，感谢他的不离不弃。看看10多年前的照片，那时候真的很稚嫩。今天我跟他终于迎来了第一个孩子，应该也就这一个吧，不考虑生2胎了。我平时也不怎么懂得浪漫，今天必须要表表心意。镜子这会儿在手术台上，我去给他买一束花，一会儿出来的时候风风光光的把他们接出来。刚刚接到护士的电话，镜子的手术马上结束。这就是我的儿子，长得真像镜子。现在要给小宝宝打乙肝疫苗是吧？对。哎呀，可爱的可爱的，乖。评估下来是9分10分，我的一个心落地了，基本上不用进保温箱。刚刚看到自己孩子的时候，真的是不知道怎么形容那种感觉。生孩子真的是普通又伟大的事。普通在于每个家庭都会有，伟大之处在于它是2个恩爱的人创造生命的一个过程，生命就是这么诞生。刚刚开刀的医生说，镜子的子宫小，比正常人的几乎小1半，所以小孩在里面空间小，也没有羊水。原因终于找到了，是天生就是子宫小。对，他天生应该是天生的这个。朋友们看，小脚印。现在我去产房前面等镜子出来。医院家里来回跑，拿了很多东西，湿纸巾啊，什么护臀油啊，还有小孩的衣服、方巾、包被，洗好了都带过去。虽然很累，但是很开心。母子平安比什么都好，不用进保温箱，一切都好。唯一的就是我家那只 Happy 跑掉了，寄到朋友家之后，朋友出来拿外卖，正好一跑，到现在没有找回来。冥冥之中有天意啊！我家孩子出生，结果养了4年的狗就跑掉了。希望他能回来，不回来的话也没有办法了。我已经在烈日下小区里找了他3圈了。最近也是辛苦丈母娘了，在月嫂来的3、4天前，丈母娘都请了假，每天晚上会陪夜，我就当跑腿的，需要什么东西我就去买。你的眼睛睁开来了呢。看看外面的世界，睁开来看看。来，给那个挡光之后你就睁开来了。还是要外婆哄，外婆会哄。开始喝奶啦！现在已经是晚上，今天我和丈母娘陪夜，2个小时就要喂1次奶，太多，还是50，还40，再倒一点。本来我觉得可以有很多视频可以拍，但是我现在根本拍不动。我今天2条腿走的酸的不行，而且现在是2个小时要喂奶粉、冲泡、消毒，然后产妇下面产褥垫还要一直换，因为都是血嘛。做爸爸真的很累，还好月嫂明天就到了，月嫂是从盐城赶过来的。现在是凌晨1点，又起来喂奶了。今天晚上是别想睡觉了，丈母娘能顶半边天。